冷风如刀，割得我生疼。我握紧腰间的柴刀，两条腿倒腾得飞快，丝毫不敢停歇。我实在太害怕，怕王家母子追上我，再将我拖回那虎狼窝。我穿着草鞋往渡口狂奔，直到我趁乱上了货船，躺在底舱，听到心脏剧烈跳动时，我才敢相信我真逃出来了。船身颤动，我压抑住内心的喜悦，蜷缩成一团，尽可能的让自己更暖和些。我缓缓地闭上了眼，梦里我与他一起奔向了远大前程。第二日，我还没来得及将自己藏好，一束光亮照了进来，前来核验货物的老船工发现了我。怕他误以为我是个窃贼，我急忙跪下解释，我被娘家抛弃，夫家折磨，迫不得已逃到了船中，求阿翁不要告发我。船一靠岸，我便离开。见他眼中还有些许挣扎，我又用力地磕了几个响头。老翁一言不发地出了舱门，我心凉了半截。但不消片刻，他又回来了，手里还拿着一件棉服和一瓶伤药。海上风大，穿上吧。我接过衣服，不自觉地往后缩了缩。逃跑时，我身上只有一件单衣，又因为王家母子的鞭打，衣服早已破烂不堪，裸露出一条条红痕。昨日后半夜，身上就又冷又疼。我刚将药膏揣进怀里，打算等他走后再涂，但我的肚子不争气地响了起来。老翁又出去了一趟，给我拿了2张饼。与他相熟后，我才知道他不是普通船工，而是这批货的东家。老翁说他有个同我年岁相近的孙女，今年刚说了门亲事，初见我，他就感觉亲切。他还说这批货他本不用亲自押运的，但上了年纪就想四处走走，不知道哪一日就闭上了眼，想在有生之年四处走走，四处看看。船行至月牙洲时，我含泪与老翁告别。老翁欲认我为干孙女，带我回去与他家人一起过活。我婉拒了他的好意，路总归是要自己走的，没人能护我一辈子。话虽是这样说，但现实是我下了船，就在岛上迷了方向。祸不单行，行了2日路，又渴又累，体力不支，从山坡上滚了下来。完全失去意识前，我好像看见了一个男人。他眉峰锋利，五官冷硬，一双眸子黑沉沉的，右脸有一道疤痕，映在光影里，略有些瘆人。我想，这荒郊野岭的，大抵是遇见鬼了。小事这样，我心中并不觉得害怕，有的时候鬼哪有人可怕。再睁开眼，我发现自己躺在床上，环顾四周，只看见一位正在捣药的婆婆。我起身与她道谢，但腿脚无力，刚站起来就一下栽倒在地，喉咙也生疼得说不出来话。阿婆听到响声，急忙走了过来，姑娘，你这新伤家就伤的，又昏迷了2日，身子亏得厉害，没个3、5天的，从床上下不来，还是好好的躺着吧。我借着她的力，重新躺回床上，为自己添的麻烦羞红了脸。阿婆却丝毫不觉，边将捣好的药抹在我的伤口，边问，姑娘可是从北地来的？我说不出话，只点了点头。姑娘是哪里人？叫什么名字？阿婆问完又觉不对，怪我这老婆子嘴太快，忘记姑娘的喉咙被山上的毒草割到了，眼下还说不清话，怪我，怪我。我连忙摆了摆手。其实，即便我现在能说清话，也不知道如何回应阿婆。被卖前，家里都是大丫大丫的叫；被卖后，王家人喊我死丫头、丑丫头，外人都唤我王家的。便是船上的阿翁，也只是唤我丫头，从未有人问过我叫什么。我好像没有自己的名字。躺着的几天，阿婆担心我无聊，日日都会抽出空暇陪我聊天。阿婆说她也来自北地，至于因何而来，她没说，但我从她的话中能感受到她对那片土地深深的思念。原来那天我遇见的也不是鬼，而是阿婆的孙子，他叫林远，字子规。昨日一早，林远便进山打猎去了，通常他会在山上待个4、5天。多亏阿婆的照料，不过5日，我身上的伤都结了痂，喉咙也没那么疼了，双脚也能落地了。阿婆说阳光能帮助我早日恢复，让我躺在院中的椅子上晒暖。阿婆家的屋子建在山下，3间竹屋，1间灶屋，用篱笆围成了个小院，与当地村落较远。我惬意地躺在院中，白云朵朵当空飘，树影相互依偎晃动，宁静又美好。不知是何缘故，这里好暖，
明明是冬季，却比北地的夏季还要暖，暖得让人眼角发酸。阿婆煮了米粥，招呼我吃。我快步走过去，安静地坐下，小心翼翼地开口：“阿婆，你能否帮我起个名字？”咚咚咚，未说完的话被淹没在了敲门声中。我起身去帮阿婆开门，门外的场景着实吓了我一跳。一担用红布包着，怎么看都像是聘礼，但站在我眼前的却是一个女子。她明媚张扬，而她此刻正略有不善地看着我：“你是何人？”我还未想好怎样回答，身后传来了阿婆的声音：“她是老婆子为子规定下的媳妇儿。”我没有否认，还安慰自己，这样是为了帮阿婆。只有我内心知道，是我私心作祟，是我贪婪阿婆带给我的温暖，是我不想离开。阿婆不知何时走到了门边，她朝外瞧了一眼，柔声道：“海姑娘，我家子规已有婚配，这些东西还是抬回去吧。”门外的姑娘脸色瞬间垮了下来，但她并未胡搅蛮缠，只是弯腰朝阿婆鞠了一躬：“阿婆，今日是梨花打扰了。”而后，那叫海梨花的女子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便招呼着一群人走了。她的背影带着不甘，却也只有不甘。阿婆合上门，握着我手说：“姑娘恕罪，适才情急，老婆子拿姑娘做了法子，坏了姑娘清誉。”我摇摇头，安慰阿婆：“阿婆，我不介意的。我这样的人哪还有什么清誉？况且我也有私心。”见阿婆仍面容凄凄，我将刚未说完的话说了出来：“阿婆，你能不能帮我起个名字？这如何使得？”我观阿婆不愿，便把这16年的遭遇一股脑地讲了出来。我命不好，投生在了最穷县里的最穷村，又时逢战乱，不饿死成了奢求。村里人最大的愿望是能瞅见第二天的太阳。我不一样，我最大的念想是能吃顿饱饭。12岁，我的愿望真的实现了。那天我挖草根回来，阿娘破天荒地给我盛了半碗饭。黑碗衬得大米白花花的，米油挂在碗壁上，米香飘满了整个屋子。我咽了咽口水，却不敢吃，因为搁以往，这般金贵的东西都是紧着弟弟和阿爹吃。阿娘也从未将米汤煮得如此浓稠过，通常是一把米，一大锅水，煮熟先将米捞出来。阿娘盛饭手法娴熟，若是运气好，我的碗底还能有几粒大米。我长这么大，都没见过今日这般架势。阿娘杵了我一下，催促道：“大丫，快吃啊，再不吃，饭就凉了。”我不再墨迹，舀起一大勺米塞进了嘴里，很软，很香，没有树叶的苦，也没有草根的涩，更没有观音土的噎。我细细地嚼着，一个不小心咬到了舌头，米饭裹着血被我咽下。小弟眼巴巴地盯着我，可此刻的我很自私，一口都不愿分给他，任由他哭闹。我只是慢慢地嚼着，贪婪吸吮着每颗米粒的味道。咽下最后一口饭，我起身将锅碗洗刷干净，安静地走到了阿娘身边。阿娘，我们走吧。我不是个傻子，这碗饭的用意我瞧得出来。阿娘眼神闪躲：“大丫，你别怪我心狠，阿娘也是无法，若不换些银钱，恐怕咱一大家子都熬不过这个冬日。”我用鼻音嗯了声，道理我懂，可我依旧难过，甚至怨恨。为何偏偏是我？若我问出口，阿娘必定会说弟弟是家中的香火，便是他死了，也不会让阿弟他们出半点差错。我推开嘎吱响的木门，回头又看了眼这生养我的小院，跟着阿娘朝乌京镇走去。阿娘拉着我拐进巷子，扣开门，满脸堆笑地与一妇人谈着。不知说到什么，那妇人将我扯过去，掐了掐我的腰肢，又拍拍我的屁股，对着阿娘摇了摇头。阿娘拢了拢袖口，比划了个3。那妇人还要再说什么，阿娘扑通跪了下去：“老婶子，你就可怜可怜我吧。哎，行了，老婆子就行一回善，你回去莫要同旁人说。”说罢，那妇人回屋取了3两碎银，她与阿娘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，钱货2器，1两银为4吊钱，1吊钱为770文，那3两银便是9240文。1斗米需100文，这些钱够他们吃上一阵了。阿娘得了钱便不再耽搁，转身就走，她的身影逐渐淡出视野，我却待在原地久久的不能回神。
死丫头，愣在外边干什么？还不赶紧过来！听到牙婆的呵斥，我抹了把脸，忙进了门。生养之恩，今日我还清了。进屋后，牙婆将我洗刷几遍，又给我换上干净的粗布衣服。天黑前领我去了一户人家，黑砖青瓦，红门高墙，比我家的土坯房气派许多。牙婆与那户人家磨了好久的嘴皮，最后5两银子，我成了王家的童养媳。但王家并不喜我，郎君嫌我身材干瘪，长得不够漂亮，公婆嫌我身小体弱，干不了重活。他们怪我浪费了他们家5两银子，他们说养活我还不如养条狗。可是他们也不想想，天未亮我就要干活，深夜还要包子织布，一不留神又要挨鞭抽，被关柴房，不给饭吃，日日这般，我如何长成他们想要的样子？那天他们又无缘无故地打了我一顿，将我关进了柴房。我再也受不住了。阿婆听完，直掉眼泪。好孩子，我原见你身上的伤，便知你是个命苦的，可没想到竟是这般的苦。今天老婆子就托个大，为你起个名字。阿婆思忖良久，道：以云为姓，以夏为名，愿姑娘以后如云般自由，如夏日一般热烈，便叫云夏如何？云夏，云夏。我喃喃地念叨着这2个字。回过神来，我开心地重重点头，就叫云夏。愿我余生如云般自由，如夏日般热烈。晚上，我躺在榻上兴奋得睡不着觉，今后我也是有名字的人了。半夜，我还是没睡着。夜深人静，我却听见灶屋的方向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。我大着胆子开门查看，冷不丁撞上了个梆硬的东西，还有些温度，似是人的胸膛。我心中暗道不好，家中恐是进贼了。阿婆那样慈善，又对我那般好，我万不能让她有事。于是我拼尽全力朝那人撞去。闷哼一声，哐当一声，阿婆那屋亮了，灯火如豆，却将我脸上的绯红照了个分明。林远正吃痛地揉着胸膛，我往阿婆身边凑了凑，低垂着眉眼：林大哥，对不起。阿婆看着林大哥，没好气道：哪有那么金贵？再说谁让你大半夜回来，也不提前知会一声，难怪夏夏会把你当成了贼。林大哥被阿婆说得涨红了脸，支支吾吾也未能争辩半分。行了，再不睡，天都要亮了。阿婆捻灭了灯芯，起身回床睡觉。我心怀愧疚地回了东厢，林大哥也回了西厢。经此一闹，我睡得并不安稳，外面一有动静我就醒了。昨夜天色太黑，我未曾注意到那一地的猎物。一醒来，我见林大哥正收拾着，忙洗把脸，去搭把手。开膛、清洗、穿绳、悬梁，这一套动作干净利落，毫不拖泥带水，惹得林大哥频频侧目。姑娘此前家中可是屠户？我摇摇头，他还要往下问，阿婆将他喊了过去，耳语了几句，他回来后就再没问过了，只是没由头的都对我说了句：凡事要往前看。我轻轻地嗯了声。林大哥没在家待几天，又上山了。听阿婆说，他来年要去参军，我猜他应当是想趁着还没走，多为阿婆备些肉食。这几天我伤养好了，也没了留下的借口，心中不免难过。阿婆看出了我的心思，她故意唉声叹气：哎，来年开春子龟就要走了，往后啊，这院子里就剩老婆子一个人喽，也不知道夏夏愿不愿意留下来陪陪我这个老婆子。我怔愣一下，急忙回道：愿意，愿意，阿婆，我愿意的。山重水复，柳暗花明。我依偎在阿婆的怀中，在阳光下笑成了花。许是太过幸福，便觉得时间跑得那样快，不过眨眼的功夫，新年就要到了。林大哥在外扫尘，我和阿婆则在灶屋忙得热火朝天。肉块在热油中缓缓绽放，翻滚的气泡中不断飘出勾人的香味。林大哥不时地往屋中探头，阿婆见了，往他口中塞了个肉丸，笑骂了他几声。我也忍不住笑出了声。屋里屋外收拾得干干净净，年货也都备足了。得了闲，林大哥开始在桃符上写对子。他的字如他人一般，粗犷有力，稳健中透露着豪放。阿婆看了一会儿，也来了兴致，随手写了一副，比之林大哥，阿婆的字更大开大和些。我虽不认字，但见他们高兴，
我也跟着高兴。就这样，一晃眼就到了年30，椰子炖山鸡、麻辣兔块、油炸小黄鱼、肉丸汤和鸡蛋炒蕨菜早早的被端上了桌。来了，小心烫！阿婆又给每人盛了一大碗饺子。对着月光，院中的小圆桌被塞得满满当当，我们围在一起说说笑笑，将饭菜一扫而空。我打着饱嗝，抓了一把椰子丝去喂鸡。这些鸡是我让林大哥从山上抓回来的。月牙州气温比北地高，且往后开春温度会越发高，肉食存不了太久，不如自己养一些鸡，还能有鸡蛋吃。今日年30，我本来是要守岁的，但阿婆说忙一天了，打发我去睡觉。可谁知我一沾床就被硌了一下，我拿手去摸，摸出个红色荷包，里面有几块碎银。我将荷包放在心口，笑着笑着便哭了。压岁钱啊，那是我从小弟出生才知道的东西，可惜我从未有过。但我现在有了，还是这么多。荷包鼓鼓的，我的心也跟着鼓鼓的，鼓得我睡不着。于是我挑灯做起了针线活。正月17，林大哥要去北地从军了。阿婆往他包里塞了一把当归，嘱托他要好好的，务必全手全脚的回来。我拿出那好的2双布鞋，递给林大哥。林大哥，我别的不行，就针线活还好，行军要走的路多，这2双鞋底厚，你捎带上吧。林大哥双手接过，红着脸同我道谢，多谢云姑娘。离别沉重，多说只会徒增伤感。林大哥跟我们道别后，就上了船。望着远去的船只，阿婆问我，夏夏，你觉得你林大哥怎么样？阿婆问得突然，我一时没反应过来。若非要说，那林大哥自是极好的。论样貌，他身材高大，身姿板正，虽说脸上有道疤，但周身气度硬是把那道疤抵了去。而且林大哥能打猎，会养家，脾气也好，更不会随便打人。每每去镇子上卖猎物，还总会给我带礼物。这么看，林大哥哪哪都好，只是有一点不好，每次稍微一碰，林大哥就会脸红。我知道阿婆此话何意，林大哥是很好，可我还不够好。阿婆见我不答话，牵住我的手往回走，边走边笑着说，阿婆只是随便问问，夏夏不用顾虑太多，若日后你与子规有缘，那你就做阿婆的孙媳妇，如果无缘，那就做阿婆的孙女，左右都是咱家的人。我回握住阿婆的手，打心底里说，好，以后不管怎么样，我都做阿婆家的人。回家路上，我不知怎地想起了那位海姑娘，还对她生出了好奇。我问阿婆，当初为何不愿海姑娘嫁给林大哥？阿婆默了一瞬，方怅然道，落叶终是要归根的，何必再多一个思乡之人？我没想到这话会勾起阿婆的伤心事。原来阿婆本也是北地大户人家的夫人，一朝家族生变，她与孙子几经磨难，才逃到了月牙州，在林溪村安了家。至于其中细节，阿婆不愿多说，我也不问。阿婆心里的苦埋得太久了，她需要的只是一个耐心的听者。阿婆说完，定定地望向北方。我握着她的手紧了紧，努力地将自己感受到的温暖传给她。阿婆的情绪去得很快，一到家，她就又变成了那个爱笑的模样，忙着喂鸡，忙着给我做好吃的。我也趁着天还未黑，去田里看看土壤，以便过些时日种些庄稼。公鸡打鸣，阿婆喊我起床练大字。林大哥走后，日日这般。阿婆说，不求我学富五车，但也不能目不识丁，做个睁眼瞎，日后被人诓骗了都不知道。春去秋来，庄稼换了一茬又一茬。北地一直没有传来消息，但林溪村迎来了件大喜事，村长的女儿海梨花要成婚了，她要嫁的是个屠夫。我照着阿婆的意思，带了2壶佳酿去贺喜。海姑娘给我抓了一把喜糖，又回赠我1匹布，我推脱着不要。她说自家织的，不值几个钱。见我还是不收，她佯装生气道，妹妹，可是还在介怀我早先做的那件糊涂事？我连声说不是。海梨花一把拦过我的肩头，她爽朗地说，不是就好，也多亏那是没成，不然我都遇不到这么好的方大哥了。说这话时，她脸上有几分薄薄的红晕，似天边的晚霞，也像醉酒后的熏红。结果她真跟喝了酒似的，拉着我说了好多话，比如林大哥此前明确拒绝过她，
比如他以为林大哥自觉家贫，不敢求娶，他那日是为自己送聘彩的。再比如他与方大哥的相遇，我惊讶他如此坦率，也羡慕他能如此坦率。最后的最后，那匹布我实在推辞不掉，还是将它拿走了。我同海梨花约好，他成亲那日我来吃喜酒，可没想到临到跟头却出了事。海梨花成亲用的裴家被褥被老鼠给糟蹋了，一床被褥需要诸多工序：包棉子、弹棉花、纺棉纱、织棉布、漂洗与晾晒、染色与印花、缝制。林溪村富庶，嫁女历来是10铺10盖，再不济也是8铺8盖，而眼下离成亲已不足3日。此事一出，村里与海家交好的都去帮忙了。这些活我在王家做过无数次，乡里乡亲能帮就帮，便也跟着去了。出了这档子事，海家并没有想象中的慌乱，而是有条不紊地将前来帮忙的人按照工序分组。我主动地去了包棉子那组，但一到那里我就傻眼了，他们用的工具我从未见过，一时之间我竟不知如何下手。他们不是手包，也不是铁杖杆搓，而是用踏车对棉花进行碾压，从而使棉子脱离。再看其他组，所用方法与我熟知的也大不相同。我站在旁边看了足足2刻钟才动手操作。踏车滚滚，弹锥梆梆，织机声声，周而复始，得出一匹匹布。织好的布经过漂洗，在阳光下晾晒，直到收布时，抬头方觉天色已深。谢绝海家宴请，我与前来帮忙的乡亲一起结伴回家。与最后一位顺路分别后，我就瞧见阿婆借着月光在村头四处张望我。我忙跑过去，搀住阿婆的胳膊，诉说着今日的喜悦。阿婆，我之前都不知道踏车能脱棉子，不仅快，还省力，还有弹棉花用的弹弓竟那么好用，既轻快又蓬软，还有它们竟能把图案织得那么逼真。我絮絮叨叨个没完，阿婆静静地听着，一脸笑意。夏夏，你走过了。说得太入迷，都没注意到大门早就被我抛到了身后。我不好意思地摸了摸鼻子。灶屋锅中，阿婆给我留了饭，还备了热水。吃完饭，舒舒服服地洗了个热水澡。我躺在床上不断地回想踏车包子和弹弓弹棉花。天刚泛白，我抓了个干饼就去了海家。一方面我是真的想帮忙，另一方面我实在好奇那些工具。一棒接一棒，齐心协力，10床被褥在成亲前夜全部赶制完成。花团锦簇，龙凤呈祥，喜被上承载了对新人的美好祝愿。鞭炮声响，锣鼓喧天，宾客贺喜，欢欢喜喜，热热闹闹地成就了一对佳人。忙了3日，一停下来，我觉得心底空落落的。我努力地让自己忙活起来，但心里还是不痛快，跟缺了个东西似的。睡觉时，我知道缺什么了，缺了那匹布。我一闭眼，脑中满是布匹完工那刻的喜悦。其实一开始我来月牙洲，虽说是为了逃脱王家那虎狼窝，却也有求学的打算。早先在北地时，我就曾听闻月牙洲的布匹精美，工艺天下无双。我想着若能学得1、2，此生我也算有机傍身。可来到林溪村后，阿婆的疼爱令我沉溺，使我生出了与阿婆一起种田喂鸡，也能安稳过完一生的念头。但经过这2日，我是真想学那独特的织造工艺，不是因为想借此谋生，而是我真的喜欢。我喜欢从棉花到棉布的过程，喜欢让纯白的布匹一点点地生出绚丽的记忆。因此，我苦等了3日。海梨花一回门，我就同她说了拜师的打算。她欣喜于我想学林溪织造，但并不答应做我师傅。她说，那日你对纺织的悟性我可都瞧见了的，我当不起你的师傅。若你真想学，下午我带你去见我阿娘。最后，我在梨花的引荐下，拜了她阿娘为师。因为梨花嫁的不远，也就2、3里路，所以我们俩经常聚在一起，琢磨如何将纱纺得更好，将布织得更好。在我又一次提出改进纺棉工具的方法时，梨花仰天长叹：云夏，你脑子到底是怎么长的？我学织布这么多年，为什么一个都没想到？你这样显得我就是个废物。我娘得了你这么个徒弟，真是我家祖上冒青烟了。不行，
我明天让我娘去跟祖宗上个香。我沈笑，海梨花太谦虚了，这些年她织的布在10里8乡都有名，而我只是琢磨的多罢了。日升月落，不知不觉间，我已经在林溪村待了10个年头。这10年，林大哥都没传来过消息。阿婆说，在战场上没有消息便是最好的消息。期间，阿婆怕耽误我，也为我说过亲事，但都被我一一回绝了。一来是因为现在的我一门心思扑在了棉纺之上，确实没有成婚的念头；二来是阿婆年岁已高，身边不能没有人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也真没遇到与我心意相通之人。世间最懂我者，莫过阿婆。我不想离开，只想守着阿婆。林大哥从军后，阿婆虽嘴上不说，但心里却想念得紧。林大哥用过的弓箭，时隔10年都不曾落灰，那是阿婆趁我不在偷偷擦的。我不知道如何安慰他，我能做的就只有陪伴。我原想着林大哥回来便好了，可最后等来的却是林大哥的讣告。那是个灰蒙蒙的早晨，江边的雾气还很重，新皇登基的消息从州府传来，一并传来的还有林大哥的死讯。阿婆闻讯后，一下栽倒在地，再也没能起来。临终前，阿婆紧紧地握着我的手，夏，我这辈子是回不去了，我死后若有机会，一定要把我的骨灰带回去。我哭着说，好，阿婆，我都答应你，你能不能再陪陪我？阿婆想帮我擦泪，可终究没能碰到。她悄悄地睡着了。清晨至黄昏，我学着阿婆的样子喂鸡，学着阿婆招呼我的样子，招呼她吃饭。阿婆，快来吃饭，再不来，饭就凉了。可3间房舍，无人应我，唯有风吹树动。原来，真的就只剩我一个人了。我突然觉得今日的阳光是那么刺眼。终于，我坐在地上嚎啕大哭。我将阿婆火化了。这些年的拼拼凑凑，我也大致清楚了阿婆的过往。阿婆夫家遭奸人诬陷，获了大罪，她带着孙子侥幸逃出，来到了月牙州林溪村。早先阿婆应是存了复仇心思的，但后来时间淡化了仇恨，她只盼孙子长大。可孙子长大后，却不甘家族蒙冤，想靠参军出人头地，重翻旧案。如今新皇登基，废除旧例，平反冤假错案，也算了却阿婆一桩夙愿。而我现在要去帮阿婆完成最后一桩心愿。自我来林溪村后，乡亲们对我颇有照顾，我收拾完行李，去向他们一一道别。最后一家去的是梨花家。我与梨花如往常一样坐在纺车前，但心境截然不同。我们都知道，今天怕是我俩这辈子最后一次相见了。一定要走吗？你回去了，若是再遇见王家母子怎么办？遇上，他们也未必能认出我，而且现在文书上我是云夏，月牙州林溪村人，不是他家的童养媳。如果实在不行，我尽力避开他们就是。北地那么大，我跟着师傅又学了那么多东西，总能找到一个安身之所。梨花说了一个又一个担忧，我都一一的说出应对之法。茶换了一盏又一盏，我刚喝完又被添满了。梨花说，再坐吧。我又坐了一刻。梨花，天色不早了，我真该走了，再晚就赶不上渡船了。这船隔好久才来一趟，错过就得再等好些时日。我将阿婆小院的钥匙交与他，起身离开。没多久，梨花追了出来，她肿着眼睛问我能不能不走。我摇了摇头。她冲过来，将一包碎银塞进了我的袖口，并摁住我的手，说：“如果你不收下，今日我是不会让你走的。你知道的，我一向说到做到。”我忍着不让泪水落下。好，我收下。我又扯着脸皮，笑着说：“别哭了。说不定我哪天就回来了。”梨花说，我笑得比她哭得还难看。梨花坚持要去渡口送我，我抱着阿婆的骨灰和几件衣物上了船。先是梨花，后是月牙州，在我眼中逐渐变成一个小点，直至再也看不见。我回北地第一件事便是帮阿婆寻根问祖，将她的骨灰葬了，告诉她她回到了心心念念的故土。我曾试图寻找过林大哥的遗骨，想着将他与阿婆葬在一起，可发生过的战事太多，
死去的将士也太多，没人知道林大哥具体死在了哪里。处理完阿婆的事，我回了趟乌京镇。10年不见，已物是人非。先前战火烧到了乌京镇，镇上的人死的死，逃的逃，线下在这里过活的人也是从其他地方逃过来的。镇下面的村子也是这样，更甚者，有的村子已经荒芜，无人居住。少时令我日夜担忧的、害怕的那群人也早已不见。战事已歇，百姓谋求安定，新皇适时推行免种。我用积攒下的银钱，在乌京镇买了个2进小院，开了间铺子，做棉布生意。来来往往的客人免不了会往我家棉布看上一眼，他们会夸赞布料好，图案逼真，但真正买下来的人却不多。因为虽然如今日子太平，但乌京镇并不富庶，对衣料要求并不高。再者，线下家家户户都种棉，棉布自家也能织出来，所以我的生意不大好。夜里，我正发愁着棉匹的销路，隔壁院子传来了打骂声：“你个死婆娘，吃老子的，用老子的，让你给我洗个脚都干不好，这么凉的水，想冻死我吗？”那男人吼叫着，一脚踹翻了地上的水盆。他仍觉得不解气，抄起旁边的木棍，向那妇人招呼而去。地上的妇人似乎已经习以为常，不说话也不躲，眼中是一潭死水。我看不下去，借故敲响了隔壁院门：“有人在家吗？我家盐巴用完了，想来借点。”等了很久，院中才有了回应：“哎，来了。”他用衣物遮住了身上的青痕，低着头领我去灶屋装了一勺盐巴。我递给他几枚铜板，以防他因此是在被刁难。出来时，他家男人看我的眼神黏糊糊的。回去天一亮，我就去东市买了2条狗，养在了家中。可我没想到的是，待我走后，那妇人还是遭到了毒打，而且棍棒声更响。我心里很不是滋味，不免想起在林溪村的日子。在那里，我没见过丈夫动手打妻子的，反而体谅妻子的更多些。究其原因，应是家中经济掌握在谁手中的问题。思及此，我心中逐渐有了个想法。我在铺子门口竖了个招牌，免费传授纺织技艺。乌京虽穷，但州府富足。棉布生意想要发展，那得外销，将棉布卖往州府，卖往京都，亦或者卖给异域而来的商贾。但仅凭我一人，所产织布有限，不值当如此折腾。可若乌京布匹形成规模，到时不必去卖，自有人来采购。但牌子挂了2日，只有人问，却没人来。于是我在铺门外支了个摊子，又搬出让工匠一早做好的纺织工具。这些工具与乌京寻常纺布所用大不相同。最惹人注意的莫过于那手摇脚踏式压棉机，呼呼啦啦，棉子脱落。最令人好奇的是那4尺长弓和檀木锥子，弹声梆梆，棉花松软，肉眼可见，织布效率也比他们平常快了数倍。不一会儿，门外乌泱泱的围了几圈人。我耐心地解答他们的疑问，我能感受到他们想学，只是心存顾虑。云掌柜，我能上手试试吗？自然可以。云娘子，你传授技艺真的不收费用吗？那要我们免费做帮工吗？不收费，也不用免费做帮工。可是我平时还得下地干活，只能抽出零散时间来。你随时都可以来学，我绝不藏私。好，我要学。万事开头难，有人开了好头，往后诸事皆宜。自此，我的小院再未断过欢声笑语。错纱配色，棕纱切花，我教他们，他们在教别人，有时他们也互相教彼此。他们让我想起了我与梨花一起学艺，一起切磋的日子，纯粹而美好。起初，他们织的布不算上乘，但胜在效率高，成本低，量大。我与往来布商合作，以低价售出，再将银钱分与他们。有了银钱，也能堵住家中人的嘴，少受些搓磨。后来，求学者越来越多，他们相互交流，融合自己的见解，每匹布都各有各的巧思。他们相互切磋，手艺越发精湛，织出来的布皆精美绝伦，质量上乘。6年的时间，乌京棉布已声名鹊起，产出的布匹销往全国各地。他们也应当看到了吧？乌京镇吸引了越来越多的人，我将铺面托付给了信赖的人，
让他继续传授织造工艺。我则独自找了个村落。受艺6年，我注意到一个异常的现象：前来学艺的多是妇人，未婚少女很是少见，其中村中的少女更少。于是，我用前半生的积蓄在村中开了间纺织学堂。建成那一晚，天空下起了暴雨，有人倒在了我家门前，是个12、13岁的姑娘，又黑又瘦，像根沾了泥的肋骨。我刚将她身上的麻衣换掉，她就醒了，眼中满是警惕，见我并无恶意，她才稍微的放松下来，但还是往墙角缩了缩。她说家里人要用她帮她哥换亲，对方是个20多岁的傻子。她哭闹着不愿意，家里人就把她关了起来，只待新娘子过门，就把她送过去。今天她好不容易逮到了个机会，偷跑了出来。没过多久，她家人就找上了门。她娘跪在她面前，哭求道：“二妮，你跑了，让你哥咋办？娘哪里去弄10两银子，为你哥娶新妇啊？”她爹从后面急匆匆地赶来，一巴掌扇在了她脸上：“你个贱蹄子，老子供你吃供你喝，养你这么大，你就这么报答我的？看我不打断你的腿！”说着就要往那姑娘身上踹，她娘哭着去拦她爹，顿时乱作一团。我将那姑娘拉到我身后：“10两银子，你们将她卖给我吧。”地上的2人不动了。她娘满腹怀疑：“这瘦丫头，你真要？”我点了点头。她爹闻言，眼中闪过一抹金光：“20两，我家养她花了不少力气，你出20两，我就卖给你。”我的手猛然一紧，我不敢回头看，把身后人往前一推，至多15两，再贵我就不要了。然后我做事往回走：“你等等，15两就15两。”生怕我反悔，他拉着我去找了李正，当面签字画押。那姑娘随我回了学堂，一进门，她腾的一下跪在了地上：“多谢夫人救命之恩，往后我就是您的丫鬟了，我会烧火做饭，会割草养羊。”我打断她的话，将她从地上拉起来：“我不需要丫鬟，往后你就跟着我学织布，等你还完那15两银钱，想离开就可以离开。还有日后不要叫我夫人，叫我云姨。”我看着尚在呆愣中的姑娘，明天就开始学。建完房子，又定制纺织工具，我手中也只有那15两了，再不进账，怕是过几天就要喝西北风了。已是深夜，那姑娘累几天了，我打发她去睡觉了。我点上油灯，伸伸懒腰，开始织布。我将织好的布送往布铺代卖。到底这2天没喝上西北风，但怕也不远了。村中像这样的姑娘很多，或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，或以利诱之，分发工钱。我一点点地收了许多姑娘进学堂，可我实在捉襟见肘，只得纺更多纱，织更多的布。幸运的是，近来我日夜琢磨，成功的将原来的手摇1站纺车给捣鼓成了3锭脚踏纺车，织布的效率又提高许多。但我还是累倒了。郎中说是我睡眠不足，熬大夜熬的。付完针金，他支支吾吾的不肯走。大夫，还有什么？您直说便是，我受得住。这几年早进学堂的姑娘已将工艺学得差不多了，若我死了，她们也能传授那些新来的姑娘。银钱方面，我与乌京镇那边打好了招呼，只要将布匹送过去，他们就能代卖。我平静地等着郎中宣判我的死期。他斟酌开口：“你幼时伤了根本，今又伤到了内里，恐怕日后不易有孕。”啊！我有片刻呆愣，倏尔一笑，原来是这事啊！本来我此生就未有成婚的打算，这对我来说算不上是件糟心事。我看着院中因使用哪种颜料配色而争执得面红耳赤的2个小姑娘，笑了笑。她们不就是我的孩子吗？后来有人问我为何对他们那般好，具体为何我答不上来。我想，或许因为看到他们快乐，我也跟着快乐；也或许因为他们是曾经的我。我曾在漫漫黑夜中独行，有人为我点燃了一簇篝火，而我现在也想，在漆黑长夜里，为像我曾经一样的他们点一盏灯，不必耀眼，只要能照亮前方的路就好。番外，云姨，有人找你。我以为是来了新的姑娘求学，我忙起身去接，但我看见那人背影，我手中的纺锤哐当一声落在了地上。待他转过身来，我噙着的泪瞬间落下。林大哥，
是我没照顾好阿婆。我都知道了，不怪你，是我让奶奶忧心了，是我没尽到为人子女的本分。林大哥说，他是在战场上中箭后昏死过去，被死尸压着了，侥幸活了下来。醒来得知新皇登基，平反冤假错案，自家的冤屈已了。他回月牙州找过我和阿婆，梨花将所有的事情告诉了他。他又回北地找我，但意外遇见了昔日仇人。虽然重审冤案，还了自家清白，但家族蒙冤数十年，而仇人却活得好好的，阿婆也因此而死。他咽不下这口气，所以他接近昔日仇人，得到他的信任，一步步地将其推入死局。大仇得报后，他去乌京镇找我，但发现我早已离去，多方打听才找到了我。他问我，云姑娘这些年可有婚配？我一瞧，他脸果然又红了。我心中突然生了动怒的心思，指着外面吵闹的2个小姑娘，那2个就是我的孩子。我听见林远小声地嘟囔了句，明明打听清楚了，如今怎么这样？下一秒，那俩小姑娘互看了一眼，跑过来，云姨，这位是你的相公吗？林远笑着看着我，我的脸顿时如火烧。你们2个说什么呢？今日的错杀学会了吗？云姨好凶，第一次见云姨这个样子。2个小姑娘嘀嘀咕咕地离开了。我看向林远，刚我撒了谎，我确实没有婚配，但郎中说过，我这辈子恐怕不能有孩子了。说实话，我并非对林远丝毫没有感情，但我知道他家的情况。可林远听完我的话，指着外面一群叽叽喳喳的小姑娘说，她们不都是你的孩子吗？是，她们确实是。可，他又说，如果你愿意，以后他们也是我的孩子。他仿佛知晓我在想什么，又说，奶奶会理解的。我想了很久很久，最终我回握住了他的手。成婚后，我在外传授织造工艺，他在家洗手做羹汤。他陪着我，从云姑娘到云姨再到云婆婆。黄昏时，总有为我亮起来的一盏灯，总有盼我归家的一个人。长日一灯明。